Hello， 大家好，我是阿星。阿星现在在广东汕头的小公园。那来到汕头这里呢，一定要来到小公园这打打卡，因为这里啊是老汕头最繁华的地方。来到这儿呢，也可以让你一秒回到旧时光。那这里呢，也见证了汕头开埠的百年历史。所以说啊，这周围非常的繁荣。看我身后这个标志性的建筑呢，叫做中山亭，也叫做小公园亭。周围这一片建筑呢，都是30年代的建筑。你看这个亭子呢，虽然很新啊，但是它也几经损毁，现在是修复的，是新的。然后也能听到建筑工地这种哒哒哒哒哒的起重机这些声音啊，因为周围呢非常的吵，正在翻新这些楼。如果这些楼不翻新的话，你现在看上去很好看，其实都已经很破败了。那为啥说这里是老汕头最繁华的地方呢？咱看看这栋楼，就是我身后这个楼，是百货大楼，也叫南生贸易公司。那这个楼呢，是以前汕头第二高的楼，它是集酒店啊、住宿、酒楼还有百货大楼餐饮于一体。当时啊，这里头有一部电梯是整个汕头是第一部电梯，值得讲一下。虽然这个电梯呢是从香港拆回来的二手货，然后装到里头呢运行了60年，当时装上以后也是万人空巷，大家都想坐一下。那这个楼是谁修的呢？是印尼的一个华侨。整个片区呢很多都在修缮，那修缮好的这些楼呢就看起来很气派，就是南洋的建筑。但是像我身后这些没有经过修缮的，你看到没，依然是很破败啊。虽然很破败，但是能看出来往日的辉煌。你再看那边，看这个楼很有意思，这底下呢有一个应该是祭祀用的，去看看。就是这里，我看上面写着道台博宫。在潮汕地区啊，大家都很迷信，非常的信各种神明。有时候你在街道两边走着，就经常能看到这样。再往上看呢，就是典型的南洋的这个风格，虽然很破败了，但是依然很气派，尤其这种红砖。因为小公园这里呢有特殊的历史意义啊，所以说老一辈的这些海外华侨啊，归国以后来到了故乡，都要来这看一看。就虽然说这个新的日新月异的汕头他不知道啥样子，但是在这能找到以前小时候的回忆。你看这些建筑呢，虽然说都翻新了有一些啊，但是还是以前的格局，险些被拆掉。后来政府呢出了文件，说是要保护这些老的建筑。不管每一个城市啊，但凡是有历史的街道、有历史的街区，周围肯定少不了当地特色美食。今天这期视频呢，咱逛一逛小公园，尝一尝这个汕头的特色美食，走着。溜达了一圈呢，我看这周围美食很多，但是呢先尝一个这个爱西干面，创始于是1949年，一看就是老店啊。来，等一下，我要一碗干面套餐，一碗面一碗汤，然后配的是吧、哎、我来一个中的吧。好，这是一个中份的套餐，25。一进来这个小店呢，就是那种复古的感觉啊，不大，是让小小的圆桌。这个25套餐是中份，为啥要中份呢？以往是要大份，但是咱一会儿还要吃别的。这就是干面，上面一点卤肉，底下有些芝麻酱，还有沙茶酱拌的。哎呦，快干了，赶紧给它搅拌一下。拌的时候呢，我感觉啊，这个面就特别的筋道，底下的芝麻酱，哇，很香、啊，闻起来有那么一点像武汉热干面，但是还是有区别的啊。它里边加了一些卤汁，这个卤汁是啥呢？就是卤鹅的这种卤汁，差不多也是十几种香料专门打的卤汁，往里一加，哇，这样一拌开啊，卤汁的香味、芝麻酱的香味非常的浓。二十八。
超级香，一口下去呢，这个味道的确有点接近热干面，但是它这个面条是不一样的，这个更筋道一点，那热干面呢，嚼起来一咬就断，没有啥嚼头，我尝不到有啥沙茶酱的味道，说是里头有沙茶酱，但是更多的是花生酱，再尝尝这个卤肉，啊，这卤肉全是瘦肉，不过我觉得它应该来点肥肉更香，就瘦肉呢口感有点柴，但味道还是不错的，卤汁卤的，因为麻酱和卤肉多少有点腻啊，这个葱花是里头最好的点睛之笔，葱香味十足。这个干面呢是潮汕地区的特色，这就是大家产生误解啊，老觉得潮汕人是吧，南方人爱吃米，什么果呀，各种什么米之类的，但是呢，人家也吃面。这个面呢，它不属于潮汕地区啊，它是客家人来到这儿带过来的。这客家人吃啥？就是梅州的这个腌面，腌面呢到了潮汕叫干面。为啥爱吃面呢？我琢磨着可能和这个中原地区的人以前古代迁移到这儿有关系。它这还有醋，陈醋和鱼露，鱼露咱就不要了，来一点点醋，再来点辣椒，这是辣椒酱。一般看到这样的小盆呢，揭开北方地区呢里头准是油辣子、辣椒油，这个呢就是辣椒酱。一拌辣椒酱，一下子让我想起来啥了？沙县大酒店是吧？沙县小吃里的拌面，那不就是这个吗？也是芝麻酱的。所以说呢，福建人和潮汕的饮食很相近，加了醋和辣椒呢，一拌完就更有食欲了。这颜色看着就红彤彤的。哇，这个酱是真棒。这个干面它是怎么来的呢？它有一个小的历史故事啊。就以前的时候，有一个小贩沿街叫卖，卖的啥呢？不是干面，是汤面，是汤面饺。他卖了这很多年啊。其中有一个人老主顾，经常吃他的，是个中年人。有一天呢，这个中年人是着急忙慌的跑到他这个小摊的跟前，说啊，你赶紧给我捞上一份面，啥调料都不放，然后就拿走了。那第二天呢，又给我说啊，你赶紧给我捞上一盘面，然后啥调料也不放就走了。那到了第三天呢，这个小贩就很好奇了，说，哎，你说你光要面，你平常在这吃啊，也是啥都要，有汤有水的，你光要面是啥意思？他就说了，哎，你是有所不知啊，我家里这个老父亲呢，最近是病重了，病重了以后呢，他躺到床上，老在想着年轻的时候在哪也不知道在哪，反正吃过一个很好吃的炒面，他就特别想吃这个炒面。那我心里琢磨着，哎，你这老不死，哎，不是口误，他就问他父亲说，哎，老父亲，你想吃哪一种炒面呢？哎呀，这么说，也说不到一块儿的，老年人可能都糊涂了。后来他也想，那我也不会做炒面，这大街上也没有卖炒面了，怎么办呢？哎，他突然想到，他天天吃的这个汤面，然后呢，让他一捞，然后捞成干的，回家以后呢，他就加点什么，炸点蒜呀，炸点葱油，加点花生酱、辣椒，这么一拌，然后就给他父亲端过去。他父亲一吃呢，一说，哎呀。啊，总是这个味儿啊！你居然能开店？一听他父亲呢，就不是本地人啊，这是我杜撰的，瞎说。这个小贩一听，哎，也很精啊！你看潮汕人就非常的精明，就说，那你能不能把这个做法啊，怎么弄啊，给我一说，然后我也尝试着看，能不能做出你这个味儿。他就说啊，怎么地，放什么调料啊，如此这般这般如此，后来就有这个干面产生了。其实呢，说了半天呢，我就一说，你就一听图个乐。这东西呢，就是街头美食怎么产生的？我感觉就吃面嘛，古代还是源自于中原，经过客家人然后来到这儿一路带过来的。这个汤可就厉害了，配料很丰富，这是酸菜，然后一些猪肉，还有猪粉肠、猪杂、鱼丸、鱼饼，酸酸鲜香味儿。刚才太饿了，应该啊上来先喝几口汤就开开胃了，它是酸汤。吃完爱惜干面呢，拐一个弯过来，这儿有一家是老王炒糕粿。这个炒糕粿是啥呢？它是拿油炒的，加了鸡蛋，而且蘸着白糖吃。我一看这种吃法，我就来兴趣了，来尝尝。这有多少年历史了？几十年？你是说这个糕粿？对，就这个炒糕粿。对，最起码是七八十年。哦，很独特，还要蘸着糖吃。一般人感觉可能是咸的，是吧？对，很多人都以为是咸的。这个是鱼露。鱼露，哇，看来你是对潮汕美味有了解。很少人知道这种东西叫鱼露。看着也是很闷，跟他说。以为是酱油。对，跟他说了，他也听不明白，因为
这个只有我们这地方潮汕地方才有。炒糕粿，好了，糕粿鸡蛋，然后这个白糖，上二楼吃。走在这个木楼梯上特别有感觉，一定要加小心啊，太窄了。选这个位置最美了，外面还能看见小公园的骑楼。糕粿是啥呢？其实就是米制品啊，就是粿，一点葱花，这是鸡蛋。这可不是鸡蛋，我刚口误啊！我又说鸡蛋，口误，这是鸭蛋。刚才我特意问了一下这个大姐，大姐说他们是老式炒法，用的就是鸭蛋。现在有很多人啊用鸡蛋。最独特的就是这个白糖，这白糖看起来这么绵密，感觉像面粉一样。它这个糖呢倒不是很甜，吃咸的感觉怎么有点像跳跳糖那种口感，咯吱咯吱。在潮汕呢，有句老话是不煎不炒无好果，啥意思？就这个果一定要煎一下，或者炸一下，或者炒一下，才香才好吃。嗯，很鲜，因为它加了鱼露，外面是酥的，里头是很糯很软，其实就是米糕米做的。再加点鸭蛋，现在吃啊，就是咸香可口。蘸点糖是个啥滋味？有盐有糖。一蘸糖啊，是一点盐都吃不到了，因为本身呢它这个盐也不是很多，就加了点鱼露调味，感觉像甜点一样。吃完糕粿呢，走不到十米啊，十米之内就来到了老妈宫。对面呢是老妈宫戏院，是唱潮剧的。然后在老妈宫周围呢，有很多卖粽子的，当地叫粽球。咱吃一下这个百年老店，是老妈宫粽球，来尝尝。拿一个粽子。加个香号，加个香号。我没加葱，我不爱玩呢。要拿它这个来拿，拿个香蕉。我这个姜也包了，长松姜也包了。哎呀，这会儿下午呢人还少，选了一个上位。啥叫上位呢？你看这还有景观啊，一边看着一边吃，是两个味儿的。这面呢应该是咸的，因为有肉，然后还有虾仁，还有板栗。我觉得后面这部分应该是甜的，先给它掰开看一下。哦，果不其然，你看这里头就是豆沙，豆沙馅的。嗯，豆沙很棒啊。阿星也是阅纵无数天南海北的，这种两个味包在一块的还头一次吃，很有特色。看这个大肉片，有肥有瘦，也是腌过的。嗯，吃了这个肉啊，再吃这个咸的粽子，有点像糯米饭，还有虾仁。哦，底下还有个蛋黄。其实做粽子很简单啊，就是一句话，真材实料它自然好吃。这个呢就是真材实料的标准。吃完这三个美食呢，现在有点腻啊，咱喝一个当地的特产老香黄。阿姨给我来一个老香黄，老香黄饮，多钱？五块。凉茶。好的。老香黄是啥嘞？是拿佛手腌的，就像这样的一个佛手，一种水果。它呢是凉茶，但是现在因为是冬季啊，喝的也是热的，温温的，尝尝啥味儿。嗯，大家有没有吃过华华丹？小时候我记得有个牌子叫康辉华华丹，和那个味儿是1%一模一样。液体华华丹，看这个招牌上面，老香黄、老药菊，还有黄皮豉，这也是潮州三宝，它是三种像中药一样的药茶、凉茶。
夏天喝清热解毒，因为这边湿气大。除了这些呢，还有这么多的，你看看，太多选择了，光这一壶。刚刚喝完老香黄呢，再喝一个果汁。哎，但是呢，此果汁非彼果汁。看我身后这个店啊，镇平果汁店。这个店呢在镇平路上。这果汁呢是潮汕当地啊特有的一个早餐，可以说是每个人啊早上起来都要喝一碗。来，咱尝尝。那就腊肠，再来个蛋。卤蛋腊肠粉肠小肚。一碗。啊，我要分开啊。分开。好。吃了这么多潮汕美食呢，今天终于吃到地地道道的街头的早餐，就是果汁。这个就是果汁，是2块钱一份啊。一个组合呢，它是30块钱，你可以要多一点或者要少一点。我要的这就是30的。上面有点葱花，这个应该是炸过的蒜，然后一些卤汁，这个就是果汁。好家伙，你看，全部都断掉了，烂掉了。哎，这个一看不就是果条吗？其实它就是果条，在锅里头一熬呢，熬成糊状，然后就成果汁了。也有的不是果条，是那种棱形啊，或者是三角形，一大片一大片的，全部都碎掉了，就没法夹，只能这样剥着吃。一口下去，让我想到了北方的菜疙瘩、面疙瘩，或者是面旗子，就那种口感。然后你需要啥卤味啊、卤肉往上一盖。其实当地果制品的制作工艺啊，和陕西的凉皮是一模一样的，就是米制品放到一个箩箩，他们可能是铁盘跟肠粉一样的，上面也要刷上油，要不然呢你不好刷，刷不下来。然后蒸呢有厚有薄，厚一点的就是糕果之类的，然后薄一点呢，比如说像这个果汁啊、果条啊，它这里头有点汤，把这个汤再倒一点，然后把这些葱花呀、各种猪杂还有蛋全部盖在上面，它就像一个面或者米饭一样，是需要搭配各种东西。你看这样一盖就丰盛了，在当地早餐就是这么吃。你看潮汕是多爱吃卤制品，这最近啊光吃卤味的。刚才咱吃那个爱西干面里头也加了卤汁，它这个是卤粉肠。太香了，你光吃这个一点味没有，必须搭配这个粉肠。据说他家这个蛋很好吃，尝尝。果然是这个蛋呢，感觉比那个粉肠还要好吃，一会儿再加俩，卤得很入味。在潮汕当地吃果汁啊，都是搭配各种各样的猪杂，有的还会加点海鲜进去。为啥要搭配猪杂呢？这就要讲到这个小吃它以前的前身。以前的前身呢，就是最接地气的美食，可以说是很便宜，就是1毛钱、2毛钱、3毛钱就吃饱了。所以说呢，它不可能给你放肉进去，因为在以前啊，肉比杂贵。那现在刚刚反过来了，现在是人专门是爱吃这种杂。再尝尝里边的猪肚，把这全部都盖上去，底下还有一些腊肠。这些卤肉盖上去，我都忘了吃的是果汁了，这吃的是卤味儿。好，今天吃完小公园周围的这几样美食呢，大家有没有发现一个共通点，就是不是面就是米。对了，虽然没有什么大鱼大肉呢，但是这些呢都是本地老百姓每天都在吃的东西，这才叫地道的汕头味。所以说呢，大家来到汕头这里啊，逛一逛小公园，尝一尝这几样美味，地道本地特色。好，那就这样。